澳门教区生命委员会在5月举办维护生命系列活动，并在5月14日举行幸福的意外维护生命电影首映礼，邀请到澳门教区首牧李宾生主教、社会工作局代表、教育及青年发展局代表以及一众嘉宾主持启动礼。电影欣赏前，先由道生会张俊杰神父就有关现今世代的生命文化作分享。张神父提到，堕胎似乎可以解决因意外怀孕的女性她们的生理困扰，但是这些孕妇亦要承受心理的指责。他指出，医学的建立是要救人而不是杀人。在现实里面，有部分选择以堕胎去解决问题的孕妇，以为人工流产只是一个小手术，未必清楚了解手术的后遗症，更要面对有可能不育的风险和无法补救的罪恶感，同时家庭间夫妻的关系亦会受影响。神父认为，支援孕妇最好的方法就是陪伴和见证。在向大众讲解堕胎对身心灵影响的同时，我们极需要为意外怀孕的孕妇给予实际的支援，例如是家人的支持而不是指责、社福机构的支援等。李宾生主教在电影放映后作总结分享，他指出，电影的情节感动人心之余，亦讲及到一个真相，天主将生命赐予给每一个人，而生命的美丽是来自一份爱。另外，电影亦令我们反思生命是什么。他强调，当精子和卵子结合的一刻，就是生命的诞生。因着天主的爱，每一个生命都有爱，在任何一个阶段都应该被尊重、被爱。因此，爱成为了生命文化最重要的元素。他认为，当出现意外怀孕的情况，是需要丈夫和家庭、连同教会、政府、社会以及婚姻辅导机构携手合作，给予这一份爱，一起推动这个生命文化和爱的文化。他亦提到，我们亦要留心社会入面边缘的地方，关心并了解这些孕妇的需要，要聆听他们而不是指责他们，最重要的是伸开双手去帮助他们，给予他们爱，让所有生命都能够美丽地成长。幸福的意外维护生命电影将会在5月19日在澳门大会堂上映，设有团购优惠和包场服务，有关购票以及包场的详情可以直接同澳门教区社会传播中心联络。